在国际政治经济格局复杂多变的当下，贸易政策的风吹草动都可能引发全球经济体系的波澜。当地时间4月2日下午，美国总统特朗普签署了2项关于所谓对等关税的行政令。这一举措宛如一颗投入全球经济湖面的巨石，激起千层巨浪。根据这2项行政令，美国宣布对所有贸易伙伴设立 10% 的最低基准关税，同时对包括中国在内的数十个国家和地区在这 10% 基础上再加征更高关税。其中尤为引人注目的是，美国针对中国征收的对等关税税率高达 34%。据白宫网站以及纽约时报等美国主流媒体报道，这是特朗普自今年1月上台以来所推出的规模最为庞大的新关税政策。其影响范围之广，波及全球众多国家，甚至连美国传统盟友也未能幸免。美国此番行径美其名曰阻止他国剥削美国，实则将全球贸易秩序推向了动荡的边缘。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更是将此视为自2战以来全球贸易最根本性转变的标志性事件，足以见得这一政策冲击力度之大。特朗普所公布的新政策中，除了对中国的高额关税设定，对其他国家也毫不手软。越南将面临高达 46% 的关税，泰国为 36%， 印度尼西亚为 32%， 印度为 26%， 日本为 24%， 韩国为 25%， 欧盟国家关税则将升至 20%。特朗普在签署行政令当天还大言不惭地宣称，如果你希望你的关税税率为0，那么你就应该在美国生产你的产品。随后他在社交媒体上再次发文，将这一天标榜为美国的解放日，试图为其激进的贸易政策披上一层正义的外衣。然而就在当天晚些时候，特朗普在发表解放日讲话后，又签署了另一项行政令，意图关闭从中国免税运送低价包裹入美的贸易漏洞渠道。白宫方面明确表示，自5月2日起，终止对从中国内地和中国香港进口的小额包裹价值$800或以下的免税待遇，即取消低值免税的 minimis 门槛。这一系列举措如同连环拳，步步紧逼，将中美贸易关系以及全球贸易格局推向了更加紧张的境地。特朗普顾问们信誓旦旦地坚称，这些关税政策将促使具有重要战略意义的制造能力回归美国，试图营造出一种美国制造业即将重振辉煌的假象。但现实却并非如此简单，众多经济学家纷纷发出警告。他们指出，关税政策可能会成为减缓全球经济增长的刹车器，极大地增加经济衰退的风险，而且普通美国家庭的生活成本也将因此增加数千美元。美国民众在不知不觉中即将成为这一贸易政策的受害者。路透社报道称，消息一经公布，美国股指期货市场率先做出反应，应声下跌。在此前数周，由于投资者们对即将到来的关税政策可能给全球经济、通胀以及企业盈利带来的影响忧心忡忡，持续猜测，美国股指期货已经陷入了持续波动的困境。自今年2月份以来，美国股市已经蒸发了近5万亿美元的市值，大量财富在这场因贸易政策引发的市场动荡中灰飞烟灭。特朗普政府的对等关税政策不仅在金融市场引发恐慌，在美国本土企业中也引起了强烈的担忧。美国媒体报道显示，已经有多家美国财富500强公司纷纷致电白宫官员，急切地想要寻求关税豁免权。其中，美国汽车制造商福特和通用更是使出浑身解数。福特公司在与白宫的沟通中指出，高额关税将会导致其生产成本急剧上升，利润空间被严重压缩，为了维持运营，不得不采取裁员措施。而这与特朗普一直倡导的重振美国汽车产业的口号背道而驰，无异于自毁长城。通用汽车也表达了类似的观点，强调关税政策将对美国汽车产业的供应链和市场竞争力造成巨大冲击，进而影响整个美国经济的稳定。事实上，特朗普政府增加关税的初衷是想要通过这种方式给美国企业减税，期望以此创造更多工作机会，维护美国国家安全，实现其所谓的让美国再次伟大的目标。然而事与愿违，征收的关税绝大部分最终都转嫁到了美国民众身上，美国消费者不得不为此付出沉重的代价。这一现实情况在美股市场上得到了最为直接的反应，在3月的最后一天，美股创下了28个月以来的新低，市场一片惨淡。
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作为避险资产的黄金价格却持续攀升。在今年第一季度，每盎司黄金价格已经上涨了$500，涨幅高达20%。这一降一升之间，清晰地展现出美国投资者对特朗普关税政策的悲观态度。他们对美国经济未来的发展前景充满了忧虑和不确定性。特朗普宣布对等关税立即生效，这一决策对美国国内和全球都产生了巨大而深远的影响。先从美国国内来看，推行绝对的对等关税，从短期视角而言，或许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增加美国的联邦财政收入，但从长远的经济发展规律来分析，这无疑是一剂饮鸩止渴的猛药，它将不可避免地导致美国市场上商品价格飙升，从而推高通胀率。彭博社经济研究所的调查报告通过严谨的数据分析显示，如果美国政府全面实施对等关税，将会对美国 GDP 带来约4%的冲击。这意味着美国经济增长步伐将大幅放缓，同时美国核心通胀率也将被推升 2.5%， 普通民众的生活成本将进一步提高，生活压力骤增。更为严峻的是，如果其他国家针对美国的关税政策发起有力反击，美国极有可能成为这场贸易战中的最大受害者。国际评级机构穆迪经过深入研究分析后表示，如果其他国家纷纷采取报复性措施，美国可能会因此失去550万个工作岗位，失业率将飙升至7%，美国经济将面临严重的衰退危机。届时，美国社会将陷入经济低迷、就业困难、社会矛盾激化的困境。此外，高额关税政策是否能够推动制造业回流美国，也充满了疑问。自特朗普第一任期开始，美国政府就不遗余力地推动产业回流，拜登政府在一定程度上也延续了这一政策方向。然而，在过去长达8年的时间里，制造业回流美国的实际效果并不理想。相反，由于美国贸易政策的频繁变动、反复无常，导致外资对美国的投资变得更加谨慎。许多外国企业担心在美国投资会面临政策不稳定、成本上升等诸多风险，从而纷纷放缓或取消了在美国的投资计划。可以说，特朗普政府的关税政策看似是为了美国经济利益着想，实则是损人不利己的短视之举。再看这一政策对中国以及全球的影响，对等关税所带来的破坏力堪称惊人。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总裁格奥尔基耶娃早在3月的最后一天就发出了严厉警告。他指出，美国政府的关税政策犹如一颗隐藏在全球经济发展道路上的定时炸弹，会给全球经济发展带来巨大风险，严重拖累全球经济增长的步伐。全球经济是一个紧密相连的整体，美国作为全球最大的经济体之一，其贸易政策的剧烈变动必然会引发全球经济体系的连锁反应。许多依赖对美出口的国家，其经济增长将受到严重抑制，国际贸易量将大幅萎缩，全球产业链和供应链也将面临断裂、重组的巨大压力。除此之外，美国的这一做法还会严重损害世界贸易体系的稳定运行。世界贸易组织 WTO 本身是在美国主导下建立起来的世界贸易体系，其宗旨是确保所有成员国都能够在自由贸易的框架下实现互利共赢。然而，特朗普政府的关税政策明显违反了 WTO 的基本规则，这种单边主义、保护主义的行径将使得全球贸易的稳定性受到极大破坏。在未来， WTO 极有可能面临进一步失能的困境，其在协调全球贸易争端、促进贸易自由化方面的作用将被严重削弱，全球贸易秩序将陷入混乱无序的状态。既然特朗普政府的对等关税政策会带来如此巨大的伤害，那为何还要执意推行呢？按照特朗普的公开说法，是为了追求公平。但拨开表面的迷雾，深入探究其背后的真实动机，不难发现，这实际上是特朗普在向其支持者兑现竞选承诺。特朗普在竞选期间曾多次承诺要帮助美国人抢回工作机会，通过关税手段，他试图营造出一种将制造业岗位带回美国的假象，以此来稳固自己的政治支持基础。同时，特朗普政府妄图通过这种欺商权势的打法，以关税为要挟，迫使其他国家接受美国重新主导和调整世界贸易规则。在特朗普政府看来，美国在全球贸易体系中的地位受到了挑战，通过这种极端的贸易政策，可以重新确立美国的优势地位，让世界贸易规则再次向美国倾斜。
从底层逻辑分析，这其实是特朗普政府在面对美国全球影响力逐渐衰弱时的一种无奈之举。近年来，随着新兴经济体的崛起，全球经济格局逐渐呈现多极化趋势，美国在全球贸易、经济领域的主导地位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冲击。特朗普政府试图通过这种激进的贸易政策来对冲美国全球影响力的下降，只不过这种方式过于简单粗暴，吃相极为难看，仿佛在向世界宣告，既然我不好过，那大家也都别想好过。然而，以这种狭隘短视的心态来处理全球贸易事务，最终的结果很可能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美国若持续推行这种违背经济规律、破坏全球贸易秩序的政策，必将在世界贸易体系中逐渐被边缘化，成为真正的边缘岛。全球贸易的繁荣发展需要各国之间的合作与共赢，而不是单边主义的霸凌行径。美国政府应该重新审视其贸易政策，回归理性与合作的轨道，共同推动全球经济的健康稳定发展。否则，美国自身以及全球经济都将在这场贸易乱局中付出更为惨痛的代价。新的国际秩序，或者叫新的贸易秩序，商业帝国嘛。所以这两派的观点是不同的。现在水落石出了啊，川普这派占了上风。不过我们要注意到，川普只是在三权中间，在行政权上暂时占了上风，立法权、司法权他还没有。所以他在施政的过程之中会受到种种的阻力。你比如说，虽然共和党掌握了参众两院，但是共和党中间的建制派那些大佬们和民主党的大佬们其实是联合反对川普的。所以你的任何的施政纲领，只要立法，都不一定会很顺利。这个呢，我们这个要看到川普以后具体的方案之后，才能进一步去解读。就目前我们已知的这些信息来看，川普他现在要搞这个所谓内政优先，美国经济在这次大选中所体现出的全部问题，就是他无法创造足够的高薪就业岗位，这就是一句话来概括，就是要创造足够多的高薪就业岗位。什么叫高薪就业岗位？年薪5万美元以上的就叫高薪就业岗位。以前在制造业中，大量的工作机会都是这个水平以上，现在不行了。金融危机之后，我们看到美国的高薪就业岗位流失极其严重到现在离2008年已经过去了8年之久，现在还远远没有恢复到2007年的水平，甚至要远远低于1999年的水平但是我们看这个现在美国的主流媒体说，现在经济好得不得了，因为失业率很低，低到历史接近最低点了。那是因为失业率的统计方法有严重的误导性。我以前节目中曾经说过，就是在这种失业率的统计口径之下，那些长期失业的人口将不被算入失业人口，这就导致失业率这个数据出现了严重的误导除此之外，新增加的就业，就是2008年搞的一整套施政纲领所创造出来的就业，仅仅是那些年薪19000到25000美元之间的低薪就业。这些人连养活自己都不容易也就是在美国就是温饱线吧，他怎么可能去扩大消费？这也就是美国经济都搞了这么多年了，还不敢加息。既然你经济很好，复苏很畅通，为什么不加息？不敢加息，因为经济还相当的疲软。不管是川普还是希拉里，美国总统竞选人总喜欢祭出减税这门大杀器。知道美国人为啥都爱看超级英雄电影吗？他们内心都盼着有朝一日超级英雄降临白宫，把美国万税减成美国千税呢。所以川普针对性地设计了一款超人竞选海报。在美国不算企业税负，个人税负主要有3种，一种是所得税，包括薪水、奖金、分红、股息等等个人和家庭收入都需要缴税。联邦税法规定了5种不同的报税身份，分别为单身、夫妻合报、夫妻分报以及单亲家庭和有家小的丧偶家庭。每一种报税身份又对应划分了7档不同的收税比例，其中单身缴税最高，月收入低于9225美元为第1档，需缴纳10%的税；月收入超过413000美元为最高的第7档，缴纳比例39.6%。对美国单身狗真是满满的恶意啊！一种是消费税，也就是购买商品时缴纳的附加税。消费税属于州政府征收的地方税，每个州税率不一样。加利福尼亚是13.3%，税率最高；德克萨斯、内华达等7个州最低，免税。另一种是物产税，例如房屋和土地，每年都要缴纳房产税或地税，每个州税率也不一样。最低的夏威夷州
每年房产价值的0.28%，最高的新泽西州每年缴纳2.38%。房产税主要用于房产所在地的医疗、教育、治安等公共服务，因此房价越高的地方，治安、医疗、教育就会越好。还有一种遗产税，联邦政府规定，遗产超过545万美元要交纳最高可达40%的遗产税，19个州还要单独征收州一级的遗产税或继承税。所以，美国富豪要么把资产捐出去，要么未雨绸缪，以避免身故后继承人变卖资产缴税。但是，川普总统上任后，真的可以把这些名目繁多的税收免掉一部分吗？老王的态度不是很乐观。不光是美国这样，欧洲也一样，因为欧洲采取是同样的措施，所以你会看到美国和欧洲，包括英国脱欧，这是同步在发生的问题。包括明年的这个法国，我估计也会出现类似的问题啊。归根到底就是美联储啊，他们搞的这一套宽松货币，包括现在超低利率政策，对于高新就业岗位的创造来说，非但起不到正面作用，反而起到了压制作用。什么原因呢？其实我在《货币战争5》中已经给出了非常深入的分析，就是在亚低利率的情况之下，一定会使资产的泡沫膨胀起来。那么这些 CEO 们、大公司的老板们就想，我到底是把资金投入这个扩大生产线，或者去搞科技研发，这叫资本支出啊。那个东西呢，时间长，见效慢啊，而且面临未来市场的不确定性。那我还不如把钱全部投进股市，炒我自己的股票回购嘛，然后把自己股价推高，我可以获得大量的奖金啊，成千上万、上亿。所以这就使得美国的资本的开支上不去啊，也就创造不了更多的就业机会。严格说起来，这种货币宽松和超低利率政策，非但不能刺激经济增长，反而会阻碍高薪就业岗位的创造。啊，说白了就是鼓励大家去赚快钱，这不跟当年加勒比海模式有什么两样吗？所以，特朗普正是看到了这个危险的趋势，所以他对这个美联储的一整套措施非常的不感冒，三番五次的提出啊，他上台之后要炒掉这个耶伦啊，炒掉美联储主席，至少不让这个人连任，他一定要选跟他的观念差不多的人来担当这个岗位。其实比起美国的货币政策而言啊，这个川普其实更厌恶的是全球化啊，就是以 WTO 和北美自由贸易协定为代表的全球化。在过去的30年中，资本是助力的嘛，所以美国的企业一定会把这些制造业转移到生产成本更低的国家去，墨西哥呀、亚洲啊，很多国家啊，这么一家接一家的企业搬移，这会导致整个产业链连根被拔起来了。啊，大家都跑到其他地方去投资了，那美国的工业就会千疮百孔，也就是制造业会衰落。这个是川普发现的一个严重的问题啊，所以他对于全球化这种反感，是由于他们牺牲了美国的高薪就业岗位。那么对于现在商业帝国他们主导的这个 TPP 和 TTIP， 可以说是一种深恶痛绝啊。为什么？因为这两个贸易协定，一个是面向亚洲伙伴，一个是面向欧洲伙伴。它从性质上已经远远超过了传统的全球贸易的这样的一个架构，它从本质上是商业帝国这些跨国公司们跟参与国家的主权政府分享主权的这么一种性质。怎么来理解呢？就是商业帝国这些跨国公司在很大程度上拥有了参与国的立法权和司法权。你比如说，你如果参加了 TPP， 那么你这个国家本国政府是不能随意制定有损于这个跨公司的这种法案的啊，其实这就是一种司法权的践踏。如果说双方产生了这种纠纷，最后的仲裁是在纽约那个仲裁法庭，也就是剥夺你最高的司法权的权利啊。所以这种权利是对于各个主权国家的一种很深的介入，它这个力量这种威力啊，要比当年殖民时代的治外法权要厉害多了。那么为什么其他国家愿意加入？因为像日本、澳大利亚这样的国家，国内也有很多跨国公司，日本的跨国财团、澳大利亚这些大公司有的是，他们的利益吧，应该说本来就跟商业帝国是一致的，或者说本来就是中间的一份子。也正是由于这帮人在日本和澳大利亚国内的这个大力游说，才迫使日本和澳大利亚政府他不得不牺牲主权。
然后让这些大公司去获取一种更高的利润。那为什么穷国要参加？像越南，像很多这种国家，为什么要参与呢？某种意义上来说，这些穷国也是在牺牲主权去交换经济增长啊。我们形象说，就有点像穷人不得不卖血去换馒头吃，是一个道理。这个川普意识到，如果 TPP 和 TTIP 一旦搞成的话，那么对美国工业的打击会比现在这个全球化这30年要严重得多。为什么？因为他们将会在各个国家获得更大的权利，甚至包括司法权和立法权的一部分，这就会使他们处于更加有利的竞争态势，啊，有更大的权利，啊，有更自由的这种资本进出的这种法案的保护，啊，还包括更好的这种优惠条件，这就使得这些公司相对于在美国境内仍然生产的这些公司来说，会形成巨大的压力。因为对方的条件太优越，导致美国的公司仍然在美国进行生产的公司面临一个选择，就是如果你不走，你就会死掉。所以这会加速这些公司流向这些新的商业帝国，所谓新的边疆啊。在这样情况之下，那么美国的工业衰落将会加速。正是由于川普看到了这一点，所以他把这个问题反全球化这个问题当成他上任的一个执政的一个重点。就上来我们会看到 TPP 基本上已经停摆了， TTIP 也停摆了然后北美自由贸易协定呢重新谈，加拿大、墨西哥都已经同意了重新谈条件所以他这样的一个思路很明显的反映出它是代表美国本国的利益的一个出发点，就是美国第一，全球化第二。其实应该说，川普已经把美国现在这么多年的经济的萎靡不振，原因是找到了，关键是怎么治疗。换句话说，如何才能够有效创造很多高薪的就业岗位呢？在川普看来，无非是开源节流，创造新的，抑制这个现有的这个工作机会的流失。怎么创造新的？很多人说川普的整个经济策略或者整个经济方案没有逻辑，我恰恰相反的认为它的逻辑性很强。你比如说，如何创造新的就业机会？首先，公司大幅减税。现在美国公司这个所得税是35%，我记得我以前节目中讲，瑞典是28%。好家伙，美国的公司税比瑞典还高，而瑞典是高福利国家。其实瑞典的这个税率在欧洲是偏低的，相对而言，美国跟欧洲的公司比较起来，它的负担太重。川普认为这样不行这样我们企业怎么发展呢？减税，从35%一刀砍到15%如果这一点落实的话，如果能顺利通过的话，那么川普团队估计美国公司的盈利能力将立刻上升30%。这就是我们看到华尔街本来说川普上台全球股市崩溃，为什么没有崩溃，反而出现了大涨的局面呢？就是因为这是对股市来说是个重大的利好假如川普减税成功，这将会导致美国企业的利润大幅上涨。但是这是不是必然会导致高薪就业机会的产生呢？这却未必为什么？因为这取决于2个其他的限制条件。第一，市场消费是不是能够有效的扩大？第二，就是企业赚钱，通过实业来赚钱，跟股市上涨比起来谁涨得更快？我们先说第一个条件，就是消费能不能扩大？消费扩大就必须要有更多的消费能力。川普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就是老百姓的收入也要减，个人所得税要降下来。现在美国是7档他把它精简成3档，最高税率从39.6降到33，这个就使老百姓有更多的钱能够消费。同时遗产税取消，这套搞下来，那么川普的团队预测他们将会释放4万亿美元的消费能力，这当然会大量的这个刺激市场消费的增加。好，满足第一个条件之后，我们还看第二个条件。那么企业会不会由于生产扩大，由于这个消费增加，就必然会投资扩大生产线，去进行科技研发，去雇更多的高薪的这种就业岗位呢？这还取决于美国是不是要继续执行超低利率政策和宽松的这种政策。如果你继续执行压低利率，资产价格的上涨有可能会超过你通过失业赚来的钱。如果是这样的话，
那么这些企业把钱花在扩大生产线、花在这个技术研发上，它这个动力就会被削弱，啊，这就是为什么川普上台之后一定会想方设法的劝说也好、压迫也好，让美联储加息，啊，这应该说代表他的一种主观意愿，但是能不能做到呢？这个就难说了啊，因为美联储是完全独立于美国总统的。我记得我以前在货币战争这个系列丛书中讲到过，当年的里根上台当总统了，啊，请美联储主席啊到白宫来谈一谈。美联储主席说不，我没有必要到你那儿去。那里根说，那我到你这个美联储大楼里面，我们俩会晤一下。主席还说不，啊，你最好不要到我这儿来。最后双方只能找了一个中间的一个大楼，在那儿会面。可以说，美联储是一个相当独立的这么一种机构，完全不理睬总统的任何的主张。它代表谁的利益？当然代表华尔街的利益。而华尔街呢，显然不希望资产价格上涨受到任何压抑，所以在这个方面，双方的斗争恐怕在未来还有的看，刚刚拉开序幕。同时啊，川普这种大规模的减税还会造成另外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财政赤字会暴涨啊，国债会猛增，所以反对他的这帮人就做了个测算，你不是要减税4万亿吗？那就意味着国债会增加4万亿啊，还有人评估的更高，再加上它财政刺激和各种开销吧，啊，可能未来几年美国的整个的债务水平会增加10万亿美元啊。当然，川普就说你们那是胡说八道，因为我减税之后，政府财政税收会增加啊，不会有这么多债务。不管是川普这个测算，还是对方这个测算，有一点是改变不了的：减税对经济施加的一种刺激作用，它是比较慢的啊，要在未来几年才能逐渐体现。但是债务的增加是立刻就能显现的，这就出现一个问题啊：美国国债如果增加这么多，谁来买啊？啊，现在沙特石油价格暴跌，老板们没钱了啊，石油老板没钱了。中国还有新兴市场国家，外汇储备在严重流失。在抛售美国国债，而不是在购进，这就面临一个问题：你如果增发4万亿或者增发几万亿美国的这个债务，谁来买单呢？谁来接盘呢？这个川普也想好了对策，他的对策就是把跨国公司在海外藏那些利润给我弄回来，啊，怎么弄？你不能生抢啊，所以川普设计的就是诱惑，啊，诱惑是第一位的。怎么诱惑？就是如果你们海外这些这个利润回流美国，这笔钱有多少？2、3万亿美元之巨。我给你们一次性的优惠，就是10%的税率，交了这个税之后，既往不咎。好，这是所谓这个引诱的一招，但这招会不会奏效呢？这个却很难说，因为为什么美国这些跨国公司把钱放到海外而不愿意拿回来？除了说避免这个交税之外，还有一个重要的想法，就是如果 TPP 和 TTIP 搞成了，那么这么多国家加入这个新的一个贸易帝国，这就会出现大量新的边疆啊。他们这个钱在海外可以就近去抢占风口，或者就要夺取各国的经济的制高点。你要把我的钱给弄回美国，好，那边如果谈成了，我这个钱怎么再出去呢？这就很麻烦了。所以对他们来说，我宁愿把这个钱放在海外，我也不愿撤回美国。川普正是看到这个现象，所以他准备了，如果说吸引不动的话，那我就来个釜底抽薪。什么叫釜底抽薪呢？就是我把这个 TPP 和 TTIP 搅黄了，断了你们的念想，你这个钱不就回来了吗？所以川普的想法是，我先把钱给你弄回来，然后再把你们这帮人给弄回来。他反全球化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迫使美国的跨国公司回流美国本土，这是他的根本目的。回流美国本土才能创造高薪就业机会，否则的话，美国经济就不会真正的振兴。好，如果说这招还不管用，他就要采取第3招了，这就是打了既然你们不听招呼，就惩罚你们。他这个打呀，怎么打法就是我们看到他对这个中国说如果说中国这个人民币汇率被定位成汇率操纵国的话，那么将对中国采取一种高关税的政策，45%惩罚性关税。好，其实
这个中国商务部也好，美国的这些智库也好，都做过研究，在中美贸易之间，这个所谓的贸易顺差，80%都是源于商业帝国在中国的公司所产生的，也就是这帮人躲在中国的面具之后，利用中国的税收减免政策，利用这个人民币被低估这样的一个现象等等，其实赚了很多的钱，但是体现成了中国的贸易顺差。川普的这个45%，当然会影响到中国的很多企业，但是他主要的杀伤的对象，他认为他在惩罚这些吃里扒外的人，因为你在这么不合理的情况之下，你会导致美国的企业没法生存，就是他如果不跟着你们走，他就会完蛋，所以他要惩罚的是这样的一种他认为不合理的状态。其实川普这个人是个商人，他是做交易出身就是任何东西都是交易，商人的本能。所以在他看来，如果是一家中国的公司，你所生产产品在美国有市场，为什么不做贸易呢？但是如果你们这帮人躲在中国面具之后这么来干的话，而且抢走了美国高薪就业，这些人需要惩罚。如果我们按照川普这个思维方式来进行推导，假如他真的最后成功了，你把这些跨国公司给逼回美国本土了，他会面临什么问题？会面临美国本土基础设施严重的这种落后、老旧，已经严重落伍了可以说，在过去半个多世纪以来吧，最后一次美国大规模新修基础设施是在50、60年代，全国当时修高速公路，自那以后就再也没有修过任何大规模的基础设施了。你像北方的这个五大湖地区的这个铁锈地带，6万多家企业被关闭了。好，那为什么还要修公路、铁路、机场呢？没有必要了。正是由于没有工业增长的需求，所以就没人愿意去投资基础设施，用不着你比如说在弗吉尼亚地区，你看很多这个老的这种区吧，它那个电线杆往那一杵都杵了50多年了，半个世纪了。在前2年一次雷阵雨，还不算太大雷阵雨，就导致大面积的停电，甚至有些家庭停了1个星期，基础设施就已经严重老化到这种程度。在这个华盛顿首都我94年去的94年我就听说要修一条地铁，从它这个市区这个站一直连通到达拉斯机场那是个国际机场嘛，每个城市的国际机场都必须要有地铁通到市内，这是常例。但是这条地铁线有多长呢？一共才20公里。1994年我听说要修，一直到现在修完了吗？还差2站。好家伙，这样算下来，一年修的这个里程还不到1公里，这也太落后了。这落后到什么程度？就是爬也爬到了。那么整个你会看到美国的基础设施这种落后的现象，不仅存在于这些地区，不仅存在于工业区，基本上各大城市都面临一个严重的问题美国全国到现在没有1公里的高速铁路，中国都16000多公里了。为什么会导致这个现象？就是因为伊拉克战争和阿富汗战争。这个事儿想起来就让这个川普这帮人窝火。为什么？打了10几年，花了6万亿美元，这笔钱如果用到美国基础设施，可以足够把美国基础设施更新2遍。所以川普他从一个商人的直觉认为，这笔买卖亏到了骨子里，得到什么效果了？得到什么政治上的目的了？除了几百万难民现在在欧洲、美国横冲直撞，导致恐怖主义这个进一步扩散世界各地更加不安全之外，唯一养肥的就是国防部那些承包商们所以他认为这种搞法不应该再继续。那么在我看来，面临这样的一个局面，川普要做的必然是全球战略的收缩因为2场战争使美国确实是伤筋动骨，缺钱缺得太严重。你既要进行国内基础设施建设，搞国内经济，创造高薪就业，同时还要在国外维持世界警察这样的一种权利，这2方面是不可兼得的，你的财富是不够的，怎么办？必须得收缩。怎么收缩呢？这就是我们看到特朗普很早就放话，他想跟普京谈和。这招是什么意思？在我看来，就是在中东地区要进行战略止损不能再把钱无限制往那儿投了。其实在他看来就整个北约东扩都是错误的。你比如说他现在评价北约，就说北约是个过时的机构冷战都结束了，还搞什么北约？这绝不是心血来潮。因为在北约那个机构中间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有大量的既得利益集团。比
比如说各国的军火商、各国的这个私人安保这种公司、雇佣军啊，还有各种投机利益分子啊，这种北约东扩，比如说扩展到乌克兰，目的是什么？当然是看中了乌克兰大量的这种自然资源啊。为什么要去跟普京斗啊？妖魔化普京，很显然就是为了把他赶下台。最终目的是什么？当然还是要重新瓜分已经被俄罗斯进行国有化的这些石油天然气嘛。啊，明白人一眼就能看穿。但是是以谁的代价？是以美国纳税人的代价。满足了谁的利益？满足了商业帝国少数人的利益。这种玩法，川普认为不能够再搞下去了，这就是他要跟普京去谈和啊。我相信这个政策很有可能在未来成为他外交方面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特点。那么在亚洲，重返亚太啊，在川普看来这是一句口号啊，因为商人还是比较重视实力的。你只有一个喊得越来越响亮的口号，但是实力呢，手中握了这个棒子却越来越细，就是因为2场战争使美国的军费大量被投入了中东地区，这导致美国海空军它的规模受到了严重的挤压。比如说，美国现在海军的这种舰艇啊，大概是274艘，川普说我挤牙缝也得把这个海军扩大到350艘。所以它的在亚太地区的调整，未必像我们想象那样啊，是一种真正的退却，它是在充实自己的实力，实际上是休养生息，为自己充电，先解决国内的这个本土的经济问题，回过头来在亚洲、在亚太地区大展身手啊，因为它代表国家利益派，这一派其实在全球扫描过程之中，我记得我以前有期讲过。他们已经把中国当成真正的一个重点，啊，因此在这个过程之中，我觉得川普的主要方针是先做战略退却，然后巩固国本，再做这个进一步的打算。如果我们来总结一下川普在亚太地区他未来的主要战略方针啊，我认为他非常有可能出于商人的本性，第一个本性吹牛，第二个本性做交易。那么基于这2个本性，我觉得可能会把萨德导弹这个问题和南海岛礁的问题作为一个筹码来跟中国换东西。注意啊，美国这个玩法是很有意思的，就是萨德导弹它还没动一兵一卒，只是放出了个消息，这就成了一个筹码，这叫空手套白狼啊！他要用这个创造出来筹码跟中国换真金白银的东西，换的是什么呢？啊，如果从川普的国内经济优先角度来考虑的话，一定是要换能够为美国创造新的高薪就业岗位，一定是要落实在这一点上。它不像商业帝国派去换一些虚头巴脑的东西，它要是实实在在的东西。所以我们很多人觉得川普当选之后有一种长舒一口气的感觉，其实未必啊，因为他真正要的是交易，是要了一个漂亮的交易。所以未来一段时间，川普的在亚太地区的很多动向是非常值得关注和分析的，引起贸易战、减税战等等，会严重冲击国际贸易体系，这是大家的第一个担忧。第二个担忧，从减税法案来看，你会发现中间有个很重要的条款，就是美国的跨国企业很多啊，这些企业在全世界各地都有业务，这么多年啊，他们在海外积累了2.6万亿美元的庞大的利润，没有汇回美国。新法案规定啊，可以对美国留存在海外的这些利润啊进行一次大赦，也就是说，只要这些钱交14%一次性的这个税，然后就可以合法汇回美国。啊，为什么这件事情对大家影响很大啊，或者各国很担心呢？就是因为这笔数额太大，2.6万亿美元啊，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美国减税之后会使它处在一种这个税率的洼地，这会增加对美元回流的吸引力啊。同时，美联储现在还在缩表并且加息，这就会对大家产生一种美元未来预期会走强这样的一种心理判断啊。同时，如果说这些大量的2.6万亿大量回流的话，那么就会推高美元资产价值啊，因为美国减税之后，股票、债券都会上涨。几个因素累加在一起，
那么回流的可能就不只是2.6万亿美元了，还有各国其他的这种追求利润的资本呢，还有避险资金呢，说不定都会跟着涌向美国，啊，而全球现在金融的态势，货币政策已经从宽松开始转化到紧缩，也就是货币环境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开始紧缩了。这种情况之下，你美国带领这么大一帮资金，形成美元大量的回流。这相当于对全世界的货币体系构成了釜底抽薪的作用，这会造成钱荒，而且是世界性的钱荒。那么各国那怎么办呢？你只有提高这个利率来对抗资本流出，但这么一来的话，就会对你的生产、对你的资产价格形成严重的这种压力。所以啊，在这样的一种态势之下，有可能使很多高负债的国家会陷入金融体系的危机。这就是为什么各国这么紧张的原因。所以对我们来说，关心的重点问题有2个。第一就是美国减税会不会导致美国的跨国企业大规模的把海外产业转移回美国啊？第2个关心就是这种美国对于海外资本的这个资本利得这些利润进行大赦，会不会诱发美元大规模的回流？我们不仅要从外部看，而且要从美国国内来看，它这税改会对美国国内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啊，其实在美国国内啊，对于这次税改法案，可以说有2种截然不同的看法。啊，一种我称之为是乐观派，他们就觉得这是一次重大的这个政策利好，是一个重大的突破啊，因为减了税之后，企业它的盈利多了，那么就可以投资啊，投资就可以扩大就业。就可以扩大这个生产啊，这样就会带来经济的繁荣。同时呢，中产阶级减税之后，它就有更大的消费能力，就可以去进行消费啊。这样的话，生产增加了，就业增加了，消费也增加了，全国经济更活跃了啊。那么当然，国家财政税收未来也会增加，可以说这是一个大利好啊，逻辑严谨啊，利润煌煌啊，可以说利国利民。那么另外一派呢，这个悲观派。他们就认为这个乐观派这种看法太浅薄了啊！整个这个立法的根本的目的并不是为了振兴经济，说到底是一场劫贫济富的一个骗局。他们的观点认为，美国现在的企业缺钱吗？他们根本不缺钱，可以说美国现在的企业坐拥史上最大规模的现金储备。他们现在为什么不投资啊？我们以前曾经讲过，美国的最近10年的生产率增长掉到了1.3%，这是战后以来最差的时候。换句话说，你现在减税给企业更多的钱，他就会把这个钱投入生产，扩大这个资本支出，增加就业吗？如果他现在都不做，他为什么将来会做呢？这些钱如果给了他，他会用于什么呢？很可能是用于回购自己的股票，给股东分红啊。也就是这么干下来的话，你会发现华尔街很高兴，最后股票市场、金融市场很活跃啊。也就是说，这种做法最终只能有利于1%的富人。中产阶级呢，99%的中产阶级，你减税要靠什么？要靠透支，要靠财政赤字，要靠借更多的国债啊。而且老百姓得到了所谓的减税，由于是靠借债借来的。也就是说，你是透支未来的，那么这个钱你未来还是要还的。那么，对企业的减税，根据这个税法来看，它是永久性的；对老百姓的减税是有期限的，10年。到2027年之后，减税效应没了，马上变成加税。所以一里一外，一个是永久给的，一个是暂时给的。那么最后发展下去，你会发现，你即便是现在透支。让老百姓有了这个所谓消费的能力之后，这个经济繁荣也不能持续。就长远而言，最后的结果一定是国家负债越来越严重，经济的短暂的繁荣难以持续，而贫富分化会变得越来越激烈。那到最后，整个社会的稳定都会受到影响。所以就长远而言，他们不认为减税这个事情会对美国有什么太大的好处。其实不光是这个悲观派这么认为，就连美国很多企业家自己也持类似的看法。你比如说，今年11月份，
华尔街日报搞了一个大型的论坛啊，请了很多美国大公司的 CEO， 同时呢还把这个美国总统特朗普啊他的这个经济顾问科恩请到现场来给大家做报告啊，宣讲新税法的好处啊。这个科恩呢以前是高盛的这个总裁啊，科恩在论坛上就高谈阔论呐，讲得唾沫星子横飞，大谈新政的好处。讲到最后，他就发问了，就说：假如在座的各位，我们把你们的企业所得税降到20%，从35%降下来，你们有多少人愿意这个扩大投资、创造就业啊？这个问题问了之后，你会发现整个会场好几百人，只有寥寥无几的几只手举起来，啊，这个就让科恩他就变得很尴尬啊，因为他说了这么半天，为什么这些企业家不买账呢？就问，为什么其他人不举手呢？底下这些 CEO 啊，我在想，他们的心里就是说，你这套把戏去忽悠普通老百姓还行，你要忽悠我们这高智商的大公司的 CEO， 你还是洗税吧。啊，为什么大家会有这种看法？就是从骨子里认识到，这个税改不会对经济构成特别大的影响，不能达到他所宣称的这些目标。在悲观派里面啊，有一个人啊，我觉得他的观点特别的犀利啊，此人名叫 David Stockman。这个人呢，他以前是美国这个共和党的众议员，后来在80年代的时候，里根当总统的时候，他作为里根政府的这个预算办公室的主任，所以他在对新法的这个评价过程中，你会发现他对各种数字超级的敏感，不管你提什么样的议案，他马上可以告诉你这一条它背后的逻辑是什么啊？那么根据他对这个法案的评估，我觉得有一句话让我印象非常深刻啊。他说这个法案归纳起来就一句话：忽悠中产阶级去借债，然后为1%的富人发红包。这话我觉得说的，当时我听完这话，再看整个法案，你的见识、你的这个感觉明显就会不一样，因为打中了问题的要害。老江湖，他在华盛顿这个政治圈里面混了很多年，对方方面面的情况都很了解啊。你比如说，他认为制定税法的这帮人是谁呢？并不是国会那些人啊，而是国会把这个任务委托给了 K 街。华盛顿特区有个 K 街 ，K 街位于美国国会山和白宫之间。这条街云集了大批智库、游说集团、公关公司和民间组织。K 街闻名遐迩的主要原因是这里有庞大的游说集团，说客的游说对象包括美国联邦政府和国会，尤其是国会议员，因此被美国人戏称为除了行政、立法和司法之外的第4权力中心。在这条街上，每天都有大量政治和权力影响下的各种交易，对美国的政治生活也发挥着巨大的影响力。扫码关注宏观公众号，加入宋鸿兵大脑特训营。宋鸿兵亲自教鞭，深度互动，带你直击全球前沿领域。在 K 街上有大量的这种大公司，华尔街他们的游说公司游说集团密集的坐落在 K 街之上。形象说 K 街就像北京的簋街，那个游说公司的密度就像我们这个簋街上小吃的那种密度一样啊。有多少家企业？美国整个的游说集团高达13000家，密集的云集在华盛顿地区，以 K 街为中心。可以说，他认为 K 街的这帮人就是典型的来自于1%为1%人所服务，然后是由1%人治理。他们是这样的一个组织，他们是为1%的富人量身定制法案。当然，我们都觉得很奇怪，法案嘛，这应该是国会立法嘛。他认为理论上来说是国会立法，但实际上执行的时候，这些立法权最后会被外包出来。你比如说，我最近看了一个电视报道就是美国这个民主党的这个参议院的这个少数派领袖查克·舒默，他在讲到12月2号星期六早上凌晨1点25分，国会这个参议院投票表决这个税改法案，他就说到1点25分表决，我们是在表决之前4个小时才拿到了这个最后成稿的这个文件，这个法案我们才拿到。这个法案要多厚呢？400多页。他说400多页的法案，我们当场这些人根本就来不及从头到尾仔细的读。而且他说最搞笑的是，这些法案中间
你会看到大段大段的被删掉，还有整页被删掉，旁边都是手写体的加的这些备注和加的条款。他说这么乱的东西，我们必须要先充分消化和理解，才能搞清楚谁加了这个条款，为什么要加在这儿，然后我们才能表决啊。所以他建议我们把投票时间从星期六早上推迟到星期一，让我们参议院有足够的时间再投票。当然，他这个推迟表决的这样一个议案被否了，所以被迫在凌晨进行这次表决。他说的这个案例非常有意思啊，因为这是一个很经典的打法。按照 Stockman 他的这种介绍呢，美国的立法权原理上来说，当然属于国会，理论上没有问题。但是国会往往是通过一个委员会啊，我任命一个委员会，这个委员会负责起草这个法案。但这些议员们很忙啊，他们每天忙着竞选，还得忙着为竞选募集资金，同时还要面向广大的这些民众，要摆微笑、摆 pose 啊，要接受媒体采访，而且每年要审理成百上千的法案，太忙了。你们能指望这些人一条一条给你写法案吗？绝对不可能，他们是不可能自己亲自起草的。怎么办？他会把这个工作交给他这个办公室，他有很多他的服务人员，就是他这个手下的这些staff， 这些人呢，他们是负责这些职员吧，往往年纪比较轻啊，有些大学毕业，有些研究生毕业，20-30岁，他们的专业经验都非常的不足。你比如说涉及到金融法案啊，多德·弗兰克法案，就是当年金融危机之后搞这个法案，你涉及到 TPP 谈判，涉及到税改，这都是高度专业性的法案。你靠自己这么几个人去做这样的法案，那是不现实的，因为他们不可能有这种专业性。美国现在的立法90年代以来啊，基本上都会出现一个新的潮流，就是专业性越强的越需要借助外脑啊，去借助到其他的这个智库来帮助起草法案。这次的法案制定也不例外，由于你自己的内部的人员水平不够，起草不出来。那政府的智库呢？政府是有智库，你比如说国会的研究局，还有联邦政府的这个问责署，这些都属于政府体系之内的智库，就像中国的社科院啊，中国的各个大机构内部的研究所，他们也有这样的组织。这种组织是成立于2战以后啊，然后到80年代初是它的全盛期，每年国家要投入大量的资金去养这帮人，不断充实研究能力，使这个智库研究分析问题的能力、信息处理能力越来越强大。只有这样才能指导立法啊！国会不是那么简单的，随便起草一个法案就通过就完了，你得评估这个法案会使多少人受益，会使多少人受到不同程度的影响，你得拿数据，得做精细的分析，这需要高度的专业性。没有国家智库，那你就没有办法立法，这个政府体系立法就没有自己的脑子。但这个问题啊，到70年代末以后，特别是里根上台之后，对政府进行了大规模的裁减啊，压缩资金、压缩编制，所以几十年下来，美国政府体系这个智囊、这个大脑越来越萎缩。你像现在的这些政府部门之内的这种智库，它已经比70年代也就严重萎缩了，人员流失也很严重。比如说那些高级人才，当年分析全球关系、分析美国国内关系的那帮水平很高的人，要么退休了退休，跳槽了跳槽。为什么会跳槽呢？你在政府体系里面当智库的高级分析人员，年薪很少能够超过10万美元。K 阶啊，那些华尔街的那些这个大公司的出钱搞的智库们，开价就是30万呢。你愿不愿意去？当然愿意去。这样的话，你的人才会不断的流失，编制不断的萎缩。所以现在美国政府内部的智库对于决策、对于立法的，它这个影响力已经变弱了啊！高度专业性的东西必须要依靠外部的智库。好，你只要到了 K 阶，就要跟这帮人打交道了。你比如说这次的税改法案也是一样，它的主要起草人并不是国会这帮人，而已经外包给了 K 阶的这些游说集团的他们所聘请的律师和税法的专家，这些人负责起草具体的条款。为什么他只提前4个小时把法案交给你？就是因为他让你没有思想准备。以前那个法案
第一版我给你了，第二版给你了，好，最后一版我只给你很短时间，而且中间用手临时添加了很多东西，删掉很多东西，我让你4个小时之内你就没有办法清楚的了解我加这条的目的和意义是什么，这就是打你个措手不及，这是个经典打法。所以当我们了解了它这个立法的具体的过程，你才会明白，哦，原来是这么回事儿。但是在我们中国人理解起来，这就很费劲。参议院投票制定一个这么重大的法案，多么严肃啊，多么神圣的事儿，我们不能想象，一个法案连打印都没打印完成，旁边还有大量删改、乱涂乱画这些东西，还有手写体的东西，这怎么能拿来表决呢？啊，你不理解就对了，因为你要都理解，那他忽悠谁去啊？所以，当我们要分析这个法案究竟能不能达到我们刚才所说这2个效果的时候，最重要的并不是分析联邦政府或者国会他们有什么意图，因为他们现在智囊，他们自己的智库已经瓦解了，所以他们现在处在一种脑残的状态。真正你要搞清楚法案的真实目的和它能达到的效果，要重点分析起草这个法案这个群体这个利益集团，他们要达到什么目标。你只有彻底理解他们的思路，才能彻底理解这个法案能产生什么样的效果。你比如说吧，参议院版本的这个减税，10年减税总规模是1.4万亿。Stockman 在他看来，这1.4万亿总的减税规模里面，有1.37万亿是专门设计给企业减税的，留给中产阶级减税的份额只有3%。他认为只要你抓住这个比例，这就抓住了这个法案的要害，其他的一切的庞大的内容不过是一些障眼法，这就是很一针见血的观点当然，我们看到这个法案中间也有很多中产阶级减税的内容你比如说中产阶级现在一个家庭以前是这个你可以抵扣12000美元的税，现在可以给你增加到翻1倍到24000以前这个孩子养一个孩子你可以抵扣1000美元，现在可以抵扣1600。这都是很亲民的法案呢同时还有很多其他的条款，类似这些条款吧，最后加在一起，给中产阶级净的减税额大概是1.2万亿美元。听起来这不挺好吗？不过我们一想，这个数好像对不上给企业设计的减税是1.37万亿，给中产阶级减税是1.2万亿，这2个加在一起不就2.57万亿了吗？而我们刚才说的参议院定的这个全部减税额只有1.4万亿，这多出来的怎么办？关键是立法中间并没有谈到他用什么钱去支撑这个减税就是你要减税，好，那你这个用什么钱来支持这个减税这件事儿呢？当然，主要大家认为肯定是要通过增发国债，但是参议院有自己的规章制度，10年减税你不能增加15000亿的这个财政赤字所以我们就这么假设，你如果既要给中产阶级减税1.2万亿，又要给企业减税1.37万亿，那么你就势必涉及到，比如说你要增发15000亿美元的国债通过发国债，这个你只能发这么多，但是剩下还有1万多亿，这个窟窿怎么办呢？这就是真正巧妙的地方所以在戴维斯 Stockman 看起来，他说这套税法最关键的地方就是要让老百姓接受97%的减税实际上是给企业的，3%才给你们。你要让他接受这样的一种不公平，就必须要玩很多数字游戏。所以我们看这个法案搞得非常的复杂，其实全部是在做这种障眼法，这是它主要目的。这个障眼法包括什么呢？就是给老百姓的减税怎么减？没有这个钱这个钱不够，这叫拆东墙补西墙，羊毛出在羊身上比如说这个以前。现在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减税，每个人可以减4050美元个人抵扣。现在国会把这个废掉了，这就可以省出很多的钱，用省出这个钱来支持其他的减税。比如说奥巴马医疗现在准备也要废掉，这废掉之后又能省出很多钱来去支持其他减税。还有呢，你比如说像这个大学的学费，你比如说现在在美国读书这些人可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以前全额奖学金什么概念呢？全免学费，再加上1个月1-2千块钱的生活补助，你交税的就是这1-2块钱拿到手上的钱，交点税，象征一下就完了。现在这个法案一改可不一样了，他把学费当成收入，把减免学费当成一种收入，
这就吓死人了。美国的大学，私立大学一年学费4、5万美元，好家伙，再加上你一个月1、2千的这个收入，加在一起你就变成6、7万的年薪了，这还了得？那你交税，这不交死人了吗？你手上拿到了现金只有1、2千，你最后一算，一大半都会被这个税给吃掉，啊，所以你会看到，制定税法这些人，可以说其用心是非常的狡诈的，他用中产阶级这部分中产阶级的钱转移给另外一部分人，名义上说是给你好处，实际上是剥夺了另外一些人的利益，转给你而已。这是立法的它的精妙之处，而且把这个过程搞得极其复杂，各种算法，这个数字变得非常的混乱，没有一个人短期之内能够明白每一笔数是怎么出的，它用在哪些地方，你很难搞清楚。所以那些议员们拿到这样的一些稀里糊涂的法案，他不可能在4个小时之内把所有问题都想明白，这就是浑水摸鱼的一个好办法。这个法案中间，即便是针对这个老百姓99%的这些人的中间猫腻很多呀。你比如说，这个他把遗产税啊，以前是2口子1人500万，加在一起1000万啊，到了1000万美元以上，那你要交税。现在他把这个上限提高到2000万。受这个东西的影响会有多少人？会有5500人，啊，而这些人获得的这些免税的好处从哪儿来？就要从这1.2万亿给中产阶级的好处中，他要从这个钱中出。还有，你比如说，在美国有一些富人，他所设立的公司叫比如说叫 LLC， 这种类型公司跟普通的这种公司不一样，普通公司是公司作为法人单独来算税 ，LLC 这样的公司，它就是公司不报税，公司不上税，公司的所有的收入转到个人身上，这叫 pass through 啊，把这个钱流到个人身上，个人报税。那他现在报税额就很高啊，高收入是39%的税率啊。好，现在的新法要把这些人的税从39%可能要降到25%，他这些好处从哪儿来？也要从这1.2万亿中间出。所以你经过精确计算，你会发现3.5%的收入最高的人会拿走1.2万亿中间80%的好处，啊，这样一算你就明白了。这个算法是什么呢？很简单，好家伙，企业就是1.4万亿的这个减税中间97%的被企业主拿走了，1.2万亿给中产阶级的减税额中间80%的钱被最高收入3.5%的人拿走了。好，也就是红包发完之后还剩什么呢？还剩1.5万亿美元的国债。那这个国债谁来还？中产阶级来还。为什么呢？因为美国的企业税在全部税收中占比很低，就9%。新税法之后，这个比例会更低，所以还税的、偿还债务的人永远是赋税者嘛。赋税者，你的比例绝大部分都是你扛着，啊，所以 Stockman 经过这番分析，他总结出来这玩意儿这种搞法，归纳起来不就这么简单一回事儿？从净效果来看，你扩张了1.5万亿的国债。啊，也就是财政赤字，中产阶级干了一件啥事儿呢？我借了这么多钱，是给1%人在发红包，发完红包之后，这1.5万亿债全在我身上，这不是脑子进水的人才会这么干吗？这就是这个立法的最本质的原因。搞明白这些问题之后，我们再来看为什么企业减税是从35%减到20%，这个20%怎么来的？啊，我们要知道美国的，我们可以说它这个企业界啊。我以前在节目中称之为商业帝国，这商业帝国内部是有矛盾的，分2派，一派主要业务是在海外，啊，一派主要业务是在国内。在海外的公司，他们的实际税率是多少？法定的这个联邦税的是35%，他们才交多少？啊，最近美国经济政策研究院刚刚得出一个结论，这些海外业务为主的跨国公司，他们的实际有效税率才13%到19%。CNN 最近有一个报道说，20%的美国跨国公司从来就没交过美国的联邦公司所得税，20%是零税率。大家会很奇怪，怎么会这么低呀？因为主要业务在海外，这些跨国公司有很多避税的门道，中间猫腻很多。你比如说，爱尔兰就是个避税天堂啊！爱尔兰它要招商引资，它要拉很多大企业进去。他跟这些大企业之间签了很多秘密协定，使得这些大企业实际的税率只在爱尔兰交1%。你就会看到，好，苹果公司
他会把他最值钱的资产，比如说专利权，把这部分财产转移到爱尔兰的苹果公司，在中国生产苹果的手机的工厂和在欧洲销售苹果手机的公司，他都要向爱尔兰支付巨额的专利费。好，那他在中国利润就少了，在欧洲的利润也就没了，而在爱尔兰他只交1%。好家伙，他把爱尔兰做成一个利润中心，把其他国家做成成本中心，这可不是会省很多的税吗？好，这样一来你会发现，这些公司在美国税法中间占尽了便宜。那还有一部分美国公司就不干了，像沃尔玛，沃尔玛也是个全球公司，但是它3%的业务是在美国，它在中国也有沃尔玛的商场，但是主要收入来源是在美国，这就使它被迫要交美国的最高税率，交30%多。好，沃尔玛这样的公司代表美国本土这些大企业，当然跟苹果呀这些公司它就有矛盾，天然有矛盾。为什么呢？沃尔玛这些人就会想，你们哥几个吃香的喝辣的，爱国的口号喊得震天响，结果全部税负都是我们在给你背，凭什么呀？这个时候双方就要谈啊，在 K 街坐在一起，大家要谈啊，我们现在要搞一个新的减税法案，这个必须要对双方都有利，双方有利益共同之处，利益共同之处就是减税。减税之后，我们大家的股票都上涨，我们哥几个都赚钱，这事儿好不好？好，关键这个税率减到多少啊？20%是最后大家达成的一个一致。这样一来，海外的美国公司这些跨国企业不必把资产移回来，而在美国这些大企业，它的税负又降到了一个比较低的程度，皆大欢喜，普天同庆，这就是它背后的逻辑。搞明白这一点之后，我们再分析，当美国把公司税从35%降到20%，会不会对海外的美国企业产生巨大的把工厂搬回美国这样的吸引力呢？显然不会。为什么？它现在实际税率就13%到19%，还有1/5的跨国企业根本就不交税，它凭什么要把这些工厂搬回美国交20%呢？它明明这个税率对它来说没有吸引力，所以对于这些企业来说，它如果不是由于其他的原因，仅仅是由于税的话，它是不会轻易搬迁的，啊，这是这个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对于美国企业在海外的2.6万亿美元的巨额的利润，你给它一个14%的大赦的税率，对它来说有没有吸引力呢？这个得算账啊，别人也会打算盘。这些企业，它过去的平均税率、有效税率，像联邦政府交的是13%到9%啊，我们假如取个中间数16%吧。他已经交过一次税了给联邦政府，另外他在所在国，在海外的这个所在国多多少少也是会上一些税的，比如说在中国他可能交10%，好，这加在一起他就已经交了这么多税了，这已经收了2次了，你再让他回去再收他14%，他这么打算盘一算，算下这不是35%的税率吗？这不是我跟我在美国经营搞企业这个利润交的税一样吗？那我折腾这么多年，我图个啥？所以14%的这种一次性的大赦，对于这些企业来说，没有根本性的意义，意义不明显。那么为什么他们不游说国会把这个税率再降低一些呢？哎，虽然国会这些人他脑残，但是这些人并不是完全无脑。你最后这个数是所有人都看得见的。你如果给他一个4%，而不是14%的话，好，那美国社会就沸腾了，因为你这个偏袒的太厉害，人人都不会接受，面子上过不去，所以他经过反复的博弈，14%是最后锁定了一个数，但是就这个数而言，不会对美国的海外利润产生巨大的吸引力，人家已经交过税了，所在国和美国联邦政府交了2次了，再交一次14%，他绝对不干。会不会有资金回到美国呢？当然会有，但这些资金回流美国的主要原因是由于它投资的原因，或它生产布局的原因和其他的原因，而不是新税法产生了什么神奇的效果。经过这个分析，我们基本上可以得出一个结论了：美国此次震动世界的所谓大的税改，在我看来，对全世界不会造成特别明显的强烈的这种冲击，有，但是不会特别强烈。对美国国内呢，短期是有利的，而长期是不利的。为什么短期有利？就是因为它在税法中有很多，你比如说1年之内的这个资本投入资本的支出，
它可以进行全免100%的这个减免抵扣。以前你买台机器好折旧3、5年，现在1年之内全部折旧。这种搞法当然会刺激大家对于一些新的设备的购买，比如说机器人。我与其以前往后拖，我还不如现在就买啊，因为现在从税法上更合算。还有，它的这套立法从一开始对老百姓而言，这个21和22、3年，它的减税是最明显的啊，所以大家一下会获得一笔钱，会增加消费，这当然对经济是有好处的。从2022年以后，这个力度就逐渐下降啊，它是个递减效应，所以短期之内，在2、3年之内，经济会有一个明显的改观，或者说明显的似乎是繁荣了啊，这是表面现象。那么就中期而言啊，你比如说它这个立法的10年之内，你会发现它的力道是逐渐递减的啊，特别是到了2025年之后，很多人的减税就变成加税了。2027年之后，几乎所有中产阶级都开始加税，而且是自动的。那么这样一来，你会发现，虽然从短期来看它有利，从中期来看，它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效果。从长期而言呢，它是有害的。为什么？因为你这样的搞法是通过赤字，也就是借国债，这会使